大家好，我是夜巨龙，迷幻幻魔兽世界。影片开始前，我把这一集的天赋、特质、精华以及整体数值陈列如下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一级目光破灭竟然起作用了、啊。喷山小啊，大火，激励激励起来！
性。我不知道要讲什么，对，这个没办法，对啊，这野团很正常，对，野团很正常。
性。放心，放心。放心，放心。又丢错了，对，又丢到那个七，没有达到条件的多，所以现在 CD 太长了，这个只有打 BOSS 的时候可以这样用而已。对，如果不是打 BOSS 的话，这样打小怪这样子用 CD 真的太长了。放心，我可以自由来去。其实好像不应该开的，因为好像要回头打 BOSS。放心，放心。
什么骚操作啊？各位，我现在真的是满头问号、哦。对，我现在真的是满头问号。哦，是两坨，来来来来，咻！
各种偷。圣盾吗？对啊，11也可以打到，这个加不了。我觉得加不了。加不了啦，对，感觉而已，我不
见得是百分之百对的哦。我的感觉有时候也不是最正确的，好吧？对。所以我也不知道到底能不能加。我当然是希望能加，对啊，能加是最好的。喷，不错。鬼王不要灭，不要出包，应该是还有机会啦。对，我现在没有目标。
觉得这个是现在很多有些野团的坦克很多的通病，对，就是跑。比起先打掉，不如先风筝。你们这群草包，知道自己还玩5 4 3 2 1。你只配被我踩在脚下。打小怪可以用，死不开。我付钱给你们这些混蛋干嘛？还不快想办法！机会还有机会，这边都是一次过就可以了。保险费就要炸了，炸你百岁！秒加一应该吧，反正加一了，来开奖吧。哎，好，这一局就先到这吧，谢谢大家。